很多人都相信每天一颗苹果可以远离医生，苹果的确是营养丰富的健康水果，但过了60岁后，如果吃苹果的方式不对，反而可能在默默伤害你的肾脏。您没看错，一些看似平常的饮食习惯，其实正在让肾脏悄悄报废。特别是苹果和3样常见食物一起吃的组合，更是被肾脏科医师点名为慢性毒药，长期下来恐导致肾功能衰退。想知道是哪3种致命搭配吗？在深入解释之前，我们先来聊聊为什么60岁后肾脏特别脆弱，以及苹果这种好东西为什么吃错变毒药。相信看完后，您一定会对日常饮食多一分谨慎，给自己的肾脏多一分保护。60岁可以说是人体的一个分水岭，中医常讲肾气从此渐衰。现代医学也发现，人过了60岁，肾脏等器官功能明显走下坡。年轻时，我们的2颗肾脏像强劲的过滤器，拥有大量冗余的肾源。肾单位一般人在青年时期，肾脏功能可能只用到一小部分，所以就算只有1颗肾也能正常生活。然而，随着年龄增长，那些过剩的肾单位会逐渐损耗瘢痕化。想象一下，肾脏就像一支球队的球员，年轻时有50个球员轮流上场，怎么打都不会累。但60年来种种磨损后，球员可能只剩下20个，肾脏的作战单位减少了一大半。即使这时您感觉不到明显异常，肾功能其实已经大不如前。更危险的是，肾脏衰退往往没有明显的早期症状。许多长者直到例行体检发现血肌酐升高或出现严重水肿时，才惊觉肾脏早已受损。医生指出，肾功能就算下降 50%， 患者可能都没有特别感觉。这就是所谓无声的肾衰竭。一开始也许只是早上起床时眼皮或脚踝有点肿，尿液泡沫变多，很多人误以为是年纪大代谢差的正常现象，往往忽视了这些暗示。等到明显不适，如腰酸、倦怠无力、尿量异常减少，通常肾功能已经只剩下 30% 甚至更低，必须赶紧就医。有调查指出，台湾平均每8人就有1人有肾脏问题，而且洗肾人口比例全球第一，每100万人中有3500多人需要终身靠透析为生，可见问题之严重。造成肾病高发的原因很多，高龄化是一部分，但更多是常年累积的饮食与生活习惯使然。我们每天吃进肚子的东西，决定了肾脏的寿命长短，特别是60岁以上的朋友，更要避开一些隐形伤肾的饮食雷区。接下来就让我们深入剖析苹果加3样食物为什么会对肾脏造成如此大的伤害，以及该如何正确吃才能既享受美食又保护肾脏。首先要揭晓的致命组合1，就是很多人喜爱的苹果加地瓜。苹果清脆甜美，地瓜香软可口，不少养生人士喜欢早餐来一根烤地瓜配一片苹果，或者将苹果地瓜一起打汁做甜汤点心。乍看之下，水果配薯类是很健康高纤的搭配，但您知道吗？苹果配地瓜一起吃，长期下来可能导致肾脏缺血和结石。听起来不可思议，我们来拆解其中原理。强烈发酵，负压飙升，地瓜富含淀粉和难消化的纤维，苹果则含有果糖和果胶，两者在肠胃中遇到一起，特别是在您消化功能较弱或饭后立刻吃的情况下，容易产生剧烈的发酵反应。地瓜本就是会放屁的食物，很多人吃了地瓜会胀气，就是因为肠道菌分解其中的纤维和寡糖，产生大量气体。如果再加上苹果中的果糖发酵，肠道产气量翻倍，结果就是严重的胃肠胀气，让您觉得肚子胀到不行。别小看这股胀气带来的腹内压力，医师指出，腹腔内压力过高时，肾脏的供血都会受到影响。因为肾脏位于后腹膜空间，严重腹胀时肠道膨胀占据空间，可能压迫到肾脏附近的血管，导致肾血流量减少。就好比您用力揉捏海绵，海绵里的水、血液被挤出去变少了。肾脏缺血意味着过滤功能供氧不足，长期反复发生会损伤肾单位。而且老年人的血管弹性差，一旦负压升高，血压波动和脏器供血不稳的情况更明显，肾脏容易因此受到闷坏的影响，草酸叠加，结石风险。
更严重的是，苹果和地瓜这对组合还可能提高肾结石风险。地瓜本身含有一定量的草酸，100公克生地瓜约含20到50毫克草酸。草酸在体内会和钙结合，形成草酸钙结晶，这正是大多数肾结石的成分。平时吃适量地瓜问题不大，但如果天天地瓜不离口，体内草酸累积可能增加结石概率。苹果虽然草酸含量不高，但也含有草酸和苹果酸等有机酸。如果苹果和地瓜等于同时摄入了草酸加草酸和糖分，糖分会促进肠道吸收草酸，而两种食物的草酸叠加无疑提高了尿液中草酸浓度。尤其是很多老人家饮水量不足，尿液浓缩更容易让草酸钙沉淀结晶，久而久之就形成肾结石。地瓜的草酸主要在水煮时会溶出一些，所以以前的人习惯煮地瓜汤倒掉汤，就是为了去草酸。但若您吃烤地瓜、蒸地瓜，再配生冷的苹果一起吃，草酸可是一点没少。对于肾功能本就退化的60家族群，这样的组合无疑是在额外增加肾结石的隐患。结石一旦形成，小则引发腰痛、血尿，大则可能阻塞肾脏导致肾衰竭，需要动手术处理，得不偿失。综上，苹果配地瓜看似营养加倍，实则消化负担加倍，草酸风险加倍。肾脏科医师直言，苹果加地瓜这种吃法等于在跟自己的肾脏过不去，特别是早上空腹时更不建议这样吃，因为空腹状态下更容易胀气，肾脏供血也较不稳定。如果您喜欢苹果和地瓜，建议分开食用，例如上午吃一份苹果，下午当点心吃地瓜，中间间隔几小时，让胃肠有时间消化，同时多喝水，帮助代谢草酸和代谢废物，减少结石几率。只要吃得巧，地瓜和苹果各自都是养生佳品，吃得不对，养生变伤身，一定要特别注意。接下来登场的致命组合2是苹果加腌制蔬菜，这包含各类高盐的腌制食物，例如泡菜、酱菜、咸菜、酸菜等等。很多家庭主妇或长辈喜欢饭后吃点水果解腻，如果餐桌上有腌萝卜、酱瓜这类开胃小菜，常常一边夹着下饭，一边饭后还不忘来个苹果当甜点。然而您可能不知道，刚吃完咸菜就啃苹果，对肾脏来说简直是在施酷刑。一位肾脏科医师用上刑来形容这种吃法的后果，它会让肾脏陷入严重的钠钾失衡困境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钠钾双杀、过滤失灵、腌制食物含盐极高，一小碟泡菜就可能含有您一天1大半以上的盐分。高盐吃下肚后，血液中钠离子浓度急剧上升，而苹果富含钾，虽然算中等偏低钾的水果，但一颗中等大小苹果也有将近150毫克钾。60岁以上的人，由于肾脏老化，对电解质的调节能力下降，突然同时面对大量钠和不少钾，肾脏会陷入进退两难的局面。高钠会造成细胞脱水和血容量增加，身体为了平衡开始拼命储水稀释，您可能很快就觉得口渴。然而年纪大的人往往口渴中枢不敏感，不一定及时喝水，血液会变得又咸又浓稠。此时肾脏为了排出过多的钠，只能加班加点增加滤过。但是过高的盐分刺激会让肾脏的入球小动脉收缩，相当于水龙头被扭紧，肾小球滤过率反而下降。也就是说，肾脏的过滤功能被盐巴逼得一时失灵。另一方面，高钾离子则需要肾脏快速排出，可偏偏盐分过高抑制了这一过程。因为肾上腺受高钠影响会降低醛固酮分泌，导致排钾能力下降，结果就是血液里钾离子滞留。对于肾不好的人，这简直是雪上加霜。钾浓度过高会干扰心脏电信号，可能引发心律不整，严重时甚至心跳骤停。很多慢性肾病患者一定被医生警告过，少吃高钾食物，当心高血钾猝死。正常人一次吃个苹果不至于钾中毒，但如果肾功能已经有下降，很多银发族自己没发现而已，再加上一顿大咸菜、大苹果，体内钠钾天平严重倾斜，肾脏和心脏都会承受巨大压力，血压飙升，肾脏硬化。高盐带来的另一个立即影响是血压上升，盐吃多了，血管会因体液增加而被撑得紧绷，加上交感神经兴奋，血管收缩，
全身血压飙高。特别是餐后本来就是交感神经活跃时段，如果又摄入大量盐，很多老年人饭后测血压都特别高。肾脏其实很怕高血压，因为肾脏的微血管在长期高压冲击下会逐渐硬化，弹性丧失，就像高压水流冲刷管道，时间久了管壁出现裂痕漏水。高血压已是慢性肾衰第二大诱因，第一是糖尿病，而高盐饮食正是引发高血压的元凶之一。许多长辈不知不觉每天摄入的钠严重超标，而一边吃咸菜一边嚼苹果的习惯更是危险，因为盐分刺激会让人越吃越渴，肾脏一时无法排出多余钠时，就只能靠组织液来稀释，导致水肿。有些老人饭后腿和脚很快肿胀，其实就是一种急性肾脏超负荷的表现。长期反复这样，肾小球持续处于高压滤过状态，最终会导致肾丝球硬化，肾功能下滑。这一切发生时，您多半不会立刻觉察，但肾脏已在悄悄受损。难怪医生们看到很多病人一边嚼着酱菜配饭，一边饭后吃水果，直摇头说，这简直是拿肾脏开玩笑。因此，苹果加腌制物绝对是60岁后肾脏最怕的组合之一。如何破解这个隐患呢？最直接的就是减盐，尽量少吃各种高盐腌制食品。如果实在嘴馋，想配点酸菜、酱瓜，务必先用清水浸泡冲洗，尽量把多余的盐洗掉再吃。此外，不要在吃很多咸菜后立刻进食水果，尤其肾不好者更应错开1到2小时。饭后可以先起身活动活动，喝杯温开水润口，等身体代谢掉部分盐分再吃水果。其实最好的情况是用新鲜蔬菜取代腌制品来配饭，例如以凉拌小黄瓜取代酱黄瓜，以新鲜蒜蓉炒空心菜取代咸菜。新鲜蔬菜钾离子虽高一点，但只要不是肾衰患者，蔬菜的钾远比腌菜的钠更健康。况且蔬菜里富含的抗氧化物质还能保护肾脏血管呢。总之，少盐少腌制是保护肾脏的基本原则，千万别让苹果这种健康水果变成高盐餐后的引爆器。别忘了，高血压和高血钾都是沉默杀手，不会马上让您感到不适，但长期作用下，肾脏早晚要出大问题。最后要谈的致命组合3，相信许多银发族都中招，那就是苹果加坚果瓜子。不少人晚上看电视打发时间时，喜欢边嗑瓜子边吃水果，一把脆香的葵花籽配上几片苹果，感觉比抱着洋芋片糖果吃要健康得多。但对不起，这样的宵夜搭配对60岁以上的您来说同样潜藏危机。夜晚本是肾脏休养生息、过滤白天废物的重要时间，可如果睡前还吃下大量零食和水果，等于强迫肾脏加班工作。不仅如此，坚果瓜子类食物本身对肾脏就有几个不利之处，和苹果一起吃更放大了风险。盐分热量超标，夜间血压失控。市面上多数瓜子、花生、豆干、鱿鱼丝等零嘴都经过调味，含有不少隐形盐。有些长辈嘴巴闲不住，一看电视就想嗑点瓜子花生，不知不觉摄入很多钠。尽管苹果本身不含钠，但如果同时吃下肚，盐分会促使您口渴，却又不敢多喝水，怕夜尿多影响睡眠，结果血液变得浓稠，高钠高肾。前面说过，这种状态会让肾脏陷入高压过滤的负担。正常情况下，人熟睡时交感神经降低活性，血压会比白天下降 10% 左右，给肾脏一个休养的机会。但如果睡前吃了咸的零食，夜间血压可能不降反升，称为非标型高血压。有研究发现，睡眠不足或睡眠品质差的中老年人，肾功能衰退速度明显加快。这不仅因为熬夜本身伤肾，也因为睡眠时段血压没有下降，肾脏得不到休息。试想，肾脏像是不分昼夜连压两班的过滤器，一刻不得闲，时间长了怎能不出毛病？更别提睡前进食高盐、高糖、高血压、高血糖一起来，夜里身体内环境一团混乱，肾脏就更加透支了。高磷高钾负担加剧肾脏老化。坚果和瓜子除了含盐，还有2大矿物质含量惊人，磷和钾。例如100克葵花籽含磷约650毫克，钾也超过500毫克。
花生每100克磷约350毫克，钾超400毫克。当然，您不会一次吃100克瓜子，嗑那么多嘴巴也酸了。但哪怕吃个30克，加上苹果的钾，一次宵夜就摄入了数百毫克钾和磷。对一个肾功能正常的年轻人，也许问题不大，肾脏几小时内就把多余矿物质排掉了。但对肾脏老化、功能下降的长者，这却是沉重负担。高磷会导致体内钙磷平衡失调，促进血管硬化和骨质流失。肾衰患者经常出现血磷过高，就是因为肾脏无法排磷，长期摄入过多磷，甚至可能让尚未明显病变的肾脏加速硬化。坚果瓜子恰恰磷含量极高，因此肾脏科医师都会提醒肾不好的人少吃坚果类食物。再看钾，晚上吃下去的钾如果没及时排掉，夜间积在体内，对心脏也是威胁。前面提过，高血钾可致命。更妙的是，很多人边看电视边吃零食水果，常常一不留神就吃过量。白天忙碌时或许不会一直吃，但晚上一放松，可能嗑了一包瓜子、一颗苹果还嫌不够，这样摄入的热量也不低。大量热量在夜间消耗不掉，转化为脂肪造成肥胖，进一步诱发高血压、第2型糖尿病。而高血压和糖尿病正是损害肾脏的头号杀手。如此恶性循环，肾脏整堪其担。睡前进食影响睡眠与肾排毒，老年人的睡眠本就浅，又容易夜尿多，睡前吃苹果和坚果，水分和油脂都不少，半夜肾脏为了排水可能会逼得您起床上厕所。另外，食物在胃肠停留，身体也难以充分放松入眠，睡不好进一步扰乱肾上腺激素分泌，这种激素调节血压和电解质平衡，睡眠不足时肾上腺素持续偏高，导致血压整夜高起。长期失眠或熬夜的人，肾病风险也被证实更高。由此可见，看似无害的宵夜、瓜子、苹果，其实从盐分、磷钾、热量、睡眠等多方面在削弱您的肾脏，它让肾脏整晚不得安宁，一直处在高负荷运转状态。如果这成了习惯，肾脏功能下降的速度恐怕比自然老化快得多。不少人或许有这样的经验，以前晚上爱吃宵夜，体检时肾功能指标逐年变差，后来早睡不再乱吃，指标才慢慢稳定下来。听到这里，您也许会问，难道60岁后就不能吃苹果，不能嗑瓜子了吗？并非如此，我们强调的是吃的方式和时机。如果您很喜欢坚果和水果，建议把它安排在白天或下午茶时间，适量享用。坚果选择原味无盐的，更健康且减少钠负担。分量上抓一小把，约1盎司或1只手能握住的量即可，不要没控制地一直吃。吃了较多坚果后，当天其他餐的肉蛋、奶蛋白质要适当减少，因为坚果也含蛋白质，以免总蛋白过多加重肾脏负荷。至于苹果，晚上并非完全不能吃，但最好不要临睡前吃，可以在晚餐后1小时左右当甜点，之后适度喝点水，睡前1小时就不再进食，这样既能满足口腹之欲，又给肾脏留出休息时间。如果很想嗑点瓜子解馋，不妨选择用嚼无糖、口香糖、刷牙、漱口等方式来转移注意力，既保护牙齿，又避免吃进过多零食。总之，睡前2小时尽量让肾脏下班，不要再增加额外负担，您的肾会感谢您哦。介绍完以上3大雷区搭配，可能有人心生疑惑，苹果不是低钾高纤维对肾脏有益的水果吗？为何到了60岁反而变成毒药了呢？其实苹果本身依然是健康食物，问题出在错误的吃法上。我们常说吃错变慢性毒药，吃对才是养生良方，苹果就是典型一例。事实上，苹果一直是肾脏科医师推荐的护肾水果之一，因为相较香蕉、柳丁等水果，苹果的钾含量属于中低水平，每100克苹果钾含量约120毫克，而香蕉高达270毫克以上。对于需要控制钾摄取的肾病患者，苹果属于安全水果。此外，苹果富含果胶含多酚，有助于稳定血糖、降胆固醇，间接减轻肾脏负担。其中的胡皮素还是抗氧化物，有抗炎作用，可以保护肾脏细胞免受自由基损伤。可以说，苹果本身是利大于弊的，只要您不把苹果吃错搭错，
它完全是您养生饮食中的好伙伴。那么到底怎样吃才算吃对苹果呢？综合专家建议，60岁以上长者不妨遵循以下几个原则：控制分量，分配时段。苹果再好也不宜无节制的吃，一般每天半颗到1颗中等大小苹果足以，约1到2份水果的量。最好不要一次吃2-3颗，或者把苹果当正餐狂吃。可以将苹果分成2次食用，比如上午1小半，下午1小半，既避免一次摄入过多果糖和钾，也能稳定的提供营养。切记不要在正餐后马上吃过量水果，否则不但血糖负担重，还可能如前文所述引起电解质混乱。单独吃或搭配正确，避免将苹果与上述地瓜、咸菜、坚果同时进食。如果想搭配其他食物，可以选择谷类或乳制品，例如早餐时将苹果切块拌优格，或和燕麦一起煮成果粥，都是不错的搭配。优格和燕麦含钙，还能部分中和苹果和其他食物中的草酸，减少结石风险。又或者饭前半小时吃点苹果，有助增加饱足感，正餐就不会吃太咸。总之，尽量错开苹果与高盐高草酸食物的同时摄入，充分咀嚼，慢慢食用。苹果含纤维较多，年纪大，消化能力弱，应该细细咀嚼，慢慢吞咽，减轻肠胃负担。细嚼慢咽还能避免吃太快导致的胀气问题，也让脑中及时接收到饱足讯号，避免过量。吃太快不仅影响消化，还可能因一时没尝出咸菜的咸而吃多，或觉得瓜子不够香而不停手。做好血糖管理，苹果的升糖指数不高，但如果一次吃很多，或者搭配精致淀粉，也可能让血糖波动明显。对中老年人来说，保护肾脏也要控制好血糖，因为糖尿病是肾病首要敌人。吃苹果时可以配一些坚果，注意是少量未调味坚果哦，或蛋白质，降低餐后血糖上升幅度，或者选择在白天活动量较大的时候吃，餐后出去走一走，有助糖分利用，不给肾脏制造处理高血糖的压力。掌握以上原则，苹果依然是您餐桌上的好伙伴。千万别因为听说苹果可能伤肾，就因噎废食，把苹果拒之门外。真正该警惕的是那些错误的组合和不当的习惯。当您避开了地瓜加苹果、咸菜加苹果、坚果加苹果这3大地雷后，也别忘记还有很多饮食细节可以帮助保护肾脏，延缓肾老化。除了避免地雷组合，我们也可以主动采取一些措施来养护肾脏。医师特别推荐了3样对肾脏有益的救命蔬菜，建议60加长辈日常饮食中多多摄取。花椰菜，菜花是肾友餐单上的常客，它富含维生素 C、叶酸和膳食纤维，而且钾含量低。每100克绿花椰菜，钾约仅不到200毫克，远低于很多深绿叶菜。花椰菜还有天然的抗炎化合物，如硫代葡萄糖苷，有助减轻慢性发炎，保护肾脏功能。不管是生食还是清炒，水煮后食用，都能提供丰富营养。而水煮过的花椰菜钾含量进一步降低，更适合肾功能较弱者。用花椰菜取代部分高钾蔬菜，例如菠菜，既能满足维生素需求，又避免钾超标，一举两得。高丽菜、卷心菜价格亲民，是营养宝库，又低钾低钠。它富含维生素 K 和维生素 C， 也提供充足的纤维素，帮助肠道排毒，减轻肾脏负担。高丽菜中的植化素，如异硫氰酸酯，被认为具有抗氧化和抗癌作用，可以保护肾脏细胞免受氧化伤害。对肾脏不好的朋友来说，高丽菜特别友善。100克高丽菜钾含量大约170毫克，属低钾蔬菜，而且它含水量高，又容易产生饱足感，有助于体重控制、血压控制。水煮烫青菜时，不妨经常选择高丽菜，加一点蒜蓉拌一拌，既美味又护肾。洋葱是天然的血管清道夫，其中的胡皮素有助于降低发炎反应，对糖尿病及肾病引起的动脉硬化有保护作用。洋葱本身几乎不含钠，钾含量也不算太高，100克约150毫克钾。用洋葱来增加食物的风味，能减少用盐量，非常适合需要低盐饮食的银发族。您可以在烹调时多用洋葱，
蒜头、姜这类香料提味，少放盐酱油，既满足味蕾，又避免伤肾。特别是洋葱富含的前列腺素 A 样物质，有助于扩张血管、利尿，对控制血压和减轻肾脏负担都有益处。生吃洋葱对有些人而言刺激性强，但熟洋葱甜味柔和，更容易摄取。每天1/4到半颗洋葱就能给肾脏带来不少好处。当然，护肾的食物还有很多，例如红甜椒，富含维生素 AC、钾D，蒜头抗氧化、助循环，黑木耳含特殊多糖体，据说能帮助降血脂和保护肾血管等等，都可以适量加入饮食。但饮食之外，生活习惯的调整同样重要，充足水分与不憋尿，每天适量喝水，对于预防肾结石、帮助肾脏排毒至关重要。许多老人怕跑厕所就刻意少喝水，反而让肾脏在浓浊环境中工作，加速损伤。白天应该定时少量多次喝水，保持尿液淡黄色。如果已经有心脏衰竭或肾衰等医嘱限水的情况，则另当别论。平时绝对不要憋尿，有尿意就赶快排出。憋尿容易引发泌尿道感染和损害肾功能。规律作息，避免熬夜。前面提到睡眠不足会造成夜间血压不降，肾脏超负荷，建议养成早睡习惯，尽量在晚11点前入睡，让肾脏和全身器官有充分时间修复。一周最好保持5天以上充足睡眠，6到8小时。如果因频尿影响睡眠，可以傍晚后减少水分摄入，并向医生咨询解决办法。充足的睡眠能调节体内醛固酮等荷尔蒙平衡，使肾脏在该休息时好好休息。控制三高，定期检查，高血压、糖尿病、高尿酸、痛风都是肾脏的大敌，一定要积极控制在理想范围。遵医嘱按时服药，饮食上低盐、控糖、控普林，每半年至1年定期做肾功能相关检查，血液的尿素氮、肌酐、尿液的蛋白、红血球等，及早发现问题，及早介入。千万不要等到人不舒服了才想起检查，那时往往为时已晚。说了这么多，总结一句就是60岁之后养肾防肾损，在餐桌上胜过在医院里。别让不经意的饮食错误拖垮了您的肾脏。回顾一下我们讨论的3大伤肾组合：苹果加地瓜、苹果加腌菜、苹果加坚果瓜子。您中招了吗？如果有，现在就可以开始调整。或许您一时改不了常年习惯，但只要从今天起慢慢减少频率，降低分量，您的肾脏负担就会减轻1分。肾脏健康是无声的财富，拥有时往往感觉不到它的存在，一旦失去却影响生活的每一刻。想想周遭那些需要定期跑透析的朋友们，哪一个不是因为当初没注意保养才走上这条不归路？幸运的是，只要您愿意改变，现在一切都还不晚。请记住，60岁后千万别这样吃，苹果配那3样，肾脏真的会先坏给你看。相反，D，选择正确的食物和生活方式，您的肾脏依然能陪您健健康康的活到100岁。从今天开始，善待您的肾脏吧，它才能更长久地守护您的晚年幸福。